我热爱篮球，所以篮球这项运动在我心中是无比。交流的东西，我专门订的杂志。这杂志是我专门订的，就为了他。原先我对这个篮球我是一窍不通，啊，现在也知道，大概这里边有些什么样的，什么战术啊？这个然后陪夏然去给夏然捡球，他投过来以后我在篮下嘛，那我篮下我还要给他传过去，包括这个球跑了你再去。就给他捡过来，然后再给他扔过去。哎，他有的时候他就在一个点上连投十个，就是反复一会儿的点。马上10月10号，好像马上就要搭这个CBA 了。我爸陪我去看球，他原来从来不看球，因为他现在看的球赛比我都多。虽然他不懂，但是他会去看。虽然他不是内行，但是他会尽他一切所看到的，去告诉我应该怎么去做。参加所有比赛的一些牌子，这是参加耐克冠军，这张是当时美国一些高中来中国比赛，我颜射了全美第一高中生 RJ 班林，是当得最佳后卫，还有挺多没给你展示出来，因为我这个人为人低调，低调是福。进入我的屋子，每一处都会和篮球有关，基本都是和篮球有关，包括我在墙上贴了一些我比较喜欢球员的一些海报，我自己安的一个篮筐，那个篮筐是在我小学6年级安的，然后我晚上会抱着球去睡觉。当你真正热爱一个东西的时候，你真的是昼夜忘情时的一个状态，就是哪怕你很累了，但是你就觉得我很有趣做这件事情。他可能现在真的除了学习以外，所有的时间可能都在篮球上。浩然从小比较顽皮，可能他能这么长时间坚持的去做这一件事儿，我觉得挺让我欣慰的。一开始并不太支持他打篮球，因为我看不了他受伤。实际他重大比赛我。从内心来讲，我都不太愿意去看，看不了场上激烈的对抗，看不了他为了去争一个球去拼搏，摔倒了起不来，就那种状态。我打篮球态度可能就像郑州灌篮一句话语，就是说拼到底玩得起。第二层意思就是。我希望就像我恩师李冰指导所说一句话，就是
想打好球，现在做好人。我记得很清楚，最有能体现的这一点是我代表中国国家青年队17岁去打一个邀请赛，去塞尔维亚打的是一个欧洲的联队，4分的分差我们输到了这场比赛，但是我没有后悔，我也没有遗憾。那场比赛结束以后，我们去跟对手握手，有很多国外对手就跟我说 good game good game，那我说谢谢谢谢，然后他们管我要联系方式。第二天我去塞尔维亚去参观一些景点的时候，听主办方说他们为什么想要联系方式，是因为我在场上在他们一个队长摔倒的时候，我去主动搀扶他们，他们上篮的有的时候跳得非常高非常危险的一个动作的时候，我放弃了抵抗，他下来落地的时候我做了一个保护。我觉得胜利的喜悦就是你可以通过你刻苦训练，然后最终尝到这种。我是麻雀陈以谢，来自浙江温州，是一名航漂。其实我对篮球也不是爱，已经是一种习惯了，就是打篮球已经成为我生活中的一个习惯了。早上骑自行车相当于热身，然后到了那就可以马上开始练球。Hello， 迪哥。昨天我看到一件还可以的衣服，我们可以照着那个版去看一下，找个图片给你看一下。你应该也看到过这样的衣服。哪里？手机上。